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神性空间。你是否曾经在深夜里突然想过这样的问题：死亡之后会发生什么？有些人心头一紧，立刻转移话题；有些人感到不安，甚至有种说不出的恐惧，因为死亡这两个字往往伴随着未知、黑暗、消失，甚至是永远不再存在的联想。可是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会不会死亡根本不存在？或许我们对死亡的理解其实只是人类的错觉。我们今天就要深入探讨这个主题，不必害怕死亡，因为死亡并不存在，这不是安慰的话语，而是一种灵魂层面的真相。先让我们回到最根本的问题，为什么人类会害怕死亡？第一个原因来自于生物本能，所有生命体，从昆虫、动物到人类，都有一个共同的程式，那就是求生。我们的基因里写满了这个讯息，必须活下去，因为唯有生存，物种才能延续，灵魂才能继续透过这个载具来体验世界。所以，当我们意识到死亡的威胁时，恐惧就会自然而然的浮现。这种恐惧不是错误，它是大自然给我们的自我保护机制。第二个原因则是来自未知，人类最深的恐惧往往不是痛苦，而是未知。当我们面对一个无法掌握、无法看清的状态时，大脑会自动填补想象。很多人将死亡视为一切结束，视为虚无，于是恐惧变得更强烈。这就像你走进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房间，并不知道里面有什么，心中自然会产生不安。然而，这一切的恐惧都是建立在死亡就是终点的假设之上，但如果这个假设本身就是错的呢？我们在之前的影片《灵魂旅程篇》里谈到过，灵魂是有自由意志的，它可以选择再次分裂，进入一个新的肉身，展开全新的体验，也可以选择回归神性，与合一的源头融为一体。换句话说，死亡根本不是消失，而是一个过渡，一个能量形态的转换。试想一下，我们的肉身其实只是灵魂暂时借来的载具，就像你今天换了一件衣服，衣服会破旧，但你却还在死亡，也不过是脱掉这件旧衣，回到灵魂真正的样子。有趣的是，这种观点并不只是宗教或灵性的说法，很多科学家、心理学家，甚至濒死经验的研究者都发现了相似的线索。当一个人濒临死亡时，他们的意识经常会报告出光、平静、无上幸福这些体验，这似乎颠覆了我们对死亡的负面想象。所以，与其说人类害怕死亡，不如说我们害怕的是失去存在、失去掌控，以及不知下一刻会去哪里。但如果你能明白，灵魂从来没有消失过，死亡根本不存在，那么这份恐惧也许会慢慢转化为一种深刻的释放与平静。在接下来的部分，我们会进一步揭开灵魂永恒的真相，并带你看见死亡究竟是怎样的一种能量转换。当我们把视野从死亡等于结束的错觉中拉开，就会看见一个更深层的真相：灵魂是永恒的，这个肉身，这个有限的身体，只是灵魂暂时的居所。真正的你，并不是这副会衰老、会毁坏的肉体，而是那股不灭的意识能量。在我们之前的灵魂旅程篇中，我曾经分享过一个重要的观点：灵魂是有自由意志的。死亡之后，灵魂并不是被迫走上一条唯一的道路，而是可以自己选择方向。它可以选择回归源头，回到那份纯粹的爱与合一，与神性的本源重新融合；也可以选择再次分裂，进入新的肉身，展开另一场人生旅程。这意味着，死亡并不是结束，而是转换，而在转换之后，你依旧存在，只是换了一种形式存在，就像水的形态。液态的时候，它可以在河川里奔流，蒸发成气体；它可以在天空中自由漂浮，凝结成冰。它又能以另一种方式存在。水的本质并没有消失，只是以不同的状态展现。灵魂也是如此，死亡仅仅是能量状态的改变。我们对死亡的恐惧，往往是因为误以为我就等于身体，但事实上，身体不过是一个暂时的容器，灵魂才是核心的自我。当这个容器完成了它的任务，灵魂会脱离它，继续前进。在这个角度来看，死亡其实像是一场毕业，人生是一所学校，肉身是一个课桌椅，灵魂则是那位不断学习与成长的学生。课程结束了，椅子和课桌或许会老旧，但学生却带着满满的经验离开，准备进入下一阶段的旅程。
这样的理解不仅让我们看待死亡不再那么沉重，也让我们看见了自由的力量，因为灵魂并不受限于某一世的框架，它可以选择要再来一次，体验更多不同的角色与情境，也可以选择暂时休息，或者回归源头，感受与神完全合一的状态。这就是灵魂的自由意志，也是它最伟大的特质。没有任何外在的力量能强迫灵魂做出某个选择，因为神在创造灵魂的时候就赋予了它完全的自由，这份自由让灵魂能够无止境的探索、创造、体验，并在不断的循环中丰富自己。所以，我们以为的死亡，其实是一道门当肉身的剧本演完了，灵魂推开那扇门，走向另一片风景，而这片风景并不是未知的黑暗，而是熟悉的延续。很多时候，人们会害怕死亡，因为以为那是一个彻底的消失。但如果你把它理解为一场旅行的中途站，那么心境就完全不同了。旅行结束后，我们会带着回忆、体验和成长，准备迎接下一段旅程，而灵魂正是这样不断旅行的存在。这也让我们开始意识到，既然死亡不是终点，那么生命的价值就不仅仅是延长寿命这件事，真正重要的是灵魂在每一段生命里所收获的经验与成长，这些才是会带走的东西，也是永恒不灭的财富。当我们从这个角度去理解，就会发现，死亡其实是一个充满慈悲与爱的安排，它让灵魂能够在完成一段体验后，卸下沉重的载具，再次回到自由的状态，并依照自己的意志选择下一步。因此，所谓死亡不过是回家的一部分，而在这个过程里，灵魂不会消失，不会断裂，它永远存在，永远有选择。接下来，我们将更深入探讨灵魂为什么不断的透过死亡与重生来累积经验，因为每一次的旅程并不只是为了灵魂本身，而是为了神的完整。当我们理解灵魂拥有自由意志，可以选择死亡后的方向时，就会产生另一个疑问：为什么灵魂要不断体验？为什么它会一次又一次的投身到这个世界？在之前的灵魂渴望篇里，我们谈过一个核心观点：所有灵魂的经验其实就是神的经验。神在绝对的合一状态下，本身就是圆满的，但在那份圆满中，并没有对比，没有探索，没有故事。于是，神分化出无数的灵魂，让这些灵魂去经历爱与恐惧、喜悦与痛苦、成功与失败。这些体验都是神自己在透过灵魂去经验存在的多样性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每一个灵魂的生命旅程，其实就是神在透过我们亲自探索。你跌倒过、流泪过、欢笑过、相爱过，这些并不是偶然，而是神透过你完成的经验。而死亡在这个宏大的蓝图中，并不是结束，而是一个阶段的转换。我们常常把死亡视为一个句号，但对灵魂来说，死亡更像是一个逗号，因为生命的故事仍然要继续，只是换了另一种形式。你可能选择再度回到地球，继续在人类的舞台上扮演不同的角色，也可能选择去往另一个世界，展开全新的体验。无论是哪一种，核心都是相同的，灵魂在累积经验，而这些经验最后会回馈给神，让一切万有变得更加完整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死亡不是一种消失，因为如果死亡代表彻底的消灭，那么灵魂的累积就会被抹去，神的体验也会中断。但事实上，每一个灵魂的故事都被完整保存。当你这一世的旅程走完了，所有的体验，不论是甜美的还是痛苦的，都会化为灵魂的智慧，并且融入整体的神性之中。因此，我们害怕死亡，其实是误解了它的意义。死亡不是不存在，而是回到存在的更大舞台。在这个舞台上，灵魂会带着他的学习，准备迎接新的篇章。这就像一场戏剧，演员在一幕结束时退场，并不代表演员消失了，而是准备好进入下一幕。灵魂的渴望正是如此，他渴望去爱、去经历、去探索，因为这些经验不仅仅属于他自己，也属于神。神透过灵魂理解什么是勇敢，什么是忧伤，什么是希望，什么是信念。死亡只不过是这场体验的循环节点，让灵魂能够重新出发。当我们把死亡放在这样的视角里看待，就会明白，死亡不是敌人，而是一位指引者。他提醒我们，生命并非无限，因此要珍惜每一刻。同时，
它也告诉我们，生命并非终止，因此不必害怕结束。这是一种奇妙的平衡，让灵魂既能全心投入，又能安心放下。所以，如果有人问死亡之后会怎么样，答案就是你依然存在，你的灵魂依然会延续，依然会选择，依然会继续走在渴望的旅程上。而这个旅程的每一步都不仅是为了你自己，而是为了宇宙整体的丰富，因为你就是神的延伸，你的生命就是神的故事。接下来，我们要进一步看见死亡的另一个面向。许多曾经历过濒死体验的人，为我们揭示了灵魂离开肉身后的奇妙状态。这些真实的经历，或许能帮助我们更深刻地理解，死亡并不是一场黑暗的坠落，而是一场回归光与自由的旅程。当我们说死亡只是一种能量的转换，可能有人还会感到抽象，但在过去几十年里，有许多曾经历过濒死体验的人，为我们提供了非常珍贵的见证，让我们更清楚地感受到死亡的真相。濒死体验的描述中，最常被提及的一个画面就是光。很多人说，在濒临死亡的瞬间，他们看见一道温暖而明亮的光，光中散发出难以言喻的爱与安慰。他们感受到一种完全被接纳的平静，好像整个存在都被溶解在那份无条件的爱里。对他们而言，那并不是黑暗或恐怖的经历，而是一种幸福与自由的释放。有些人甚至描述，在那个状态下，他们感到自己变得很轻盈，不再有沉重的身体束缚，不再有痛苦或病痛，而是一种纯粹的意识。他们只要有一个念头，就能瞬间抵达想去的地方。有人说自己回到童年的家园，有人则感受到与逝去的亲人相遇。这些经验不约而同地指出一件事：死亡并不是消失，而是意识进入一个全新的层面。这些描述与我们前面谈到的灵魂本质高度契合，因为灵魂的本质就是意识能量，一旦脱离肉身的限制，它自然能展现出自由与无边的特性，而科学中的某些研究也为这种说法提供了间接的佐证。量子物理告诉我们，宇宙中的一切最终都可以回溯到能量与意识的层次。当一个粒子被观察时，它的状态会发生改变，这就是所谓的观察者效应。如果意识真的能影响物质，那么死亡之后，当灵魂完全回归意识的状态，也就意味着它能以更纯粹的方式存在，甚至能自由地选择经验。这与濒死体验中的意念移动就能移动不谋而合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许多濒死体验的人在回来之后，对生命的态度产生了彻底的改变。他们不再害怕死亡，反而更加珍惜当下的生活。他们说，因为经历过死亡，他们才真正明白什么是活着，这或许正是死亡的另一层意义。它让我们理解生命的价值，提醒我们每一刻都是礼物。如果把死亡当作是一道门，那么濒死体验就像是有人曾经推开过门缝，看见门后的光景。他们告诉我们，门后并不是黑暗，而是光与爱。这些经历不仅让我们减少对死亡的恐惧，也让我们对灵魂的永恒有了更深的信心。当然，科学界对濒死体验仍有不同的解释。有些人认为，那可能只是大脑缺氧时产生的幻觉。但问题是，为什么不同文化、不同背景的人会有如此高度相似的体验？而且其中很多细节超越了单纯的脑部反应所能解释。例如，有人能准确描述自己在医院急救时发生的事情，甚至知道医护人员的对话。这些都让我们不得不思考，死亡之后是否真的有一个更高的意识层面存在。灵性的观点与科学的观察或许站在不同角度，但他们都在慢慢靠近同一个结论：死亡不是终点，而是一个过渡。灵魂并不会随着肉身的停止而消失，而是进入另一种状态，继续存在。因此，当我们再次谈到死亡，不必再把它看作是恐惧的来源，因为根据灵魂的本质、自由意志以及无数濒死体验的印证，我们可以更笃定地说，死亡并不存在，它只是灵魂回归真实状态的一部分。而真正重要的不是害怕死亡，而是选择如何活着，因为每一次的体验都是灵魂旅程中不可取代的篇章。接下来，我们要进入最后的收尾，从整体的角度去理解为什么不必害怕死亡。因为你永远存在，灵魂从未消失过，而死亡
只是你踏上更大爱与喜悦的一步。当我们走到这里，你会发现一个核心真相：死亡并不是一个真正存在的概念，它只是一个能量形态的转换。肉身会老去，会凋零，但灵魂却永远年轻，永远鲜活。从灵魂旅程的角度来看，死亡只是回到家的一种方式。灵魂有自由意志，可以选择再次回到物质世界，继续学习与探索，也可以选择回归合一，进入那份无限的爱与光之中。无论哪一种选择，都不代表消失，而是延续。从灵魂渴望的角度来看，每一世的生命都是神的一部分。你在这一世的经历，不论是痛苦还是喜悦，都不是浪费，而是神透过你去体验完整的存在。如果没有死亡，这个循环就不会流动，灵魂也不会有机会一次又一次展开全新的旅程。死亡反而成为了灵魂持续前进的桥梁。而从濒死体验与科学的观点来看，死亡并非黑暗或空洞，而更接近于一种回归光与自由的状态。那道光，那份无条件的爱，正是在提醒我们，灵魂本质上是永恒的，它不会终止，只会以不同形式继续存在。所以，真正需要转变的，不是死亡本身，而是我们对死亡的看法。当你知道死亡不存在，你就不会再因为未知而恐惧。当你知道灵魂永恒，你就能更自在地活在当下，不再被焦虑绑架。当你明白生命是连续的，你就能更勇敢地去体验，因为没有任何一场经历会真的消失。死亡不是敌人，而是生命循环的自然一部分，它不夺走你，而是把你带回更大的自己。与其害怕死亡，我们更应该去珍惜活着的每一天，因为每一天都是灵魂体验的礼物。所以，请记住，你从未出生，也从未死亡，你只是在不同的舞台上换上不同的角色，不断演绎，直到你选择回到那份合一。死亡只是戏剧的幻幕，但演员永远存在。在这里，我想邀请你一起思考，你对死亡的看法是什么？你会害怕它，还是觉得它是一种释放？或者，你是否曾经听过或经历过类似的濒死体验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的看法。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影片，喜欢的话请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您的支持是本频道创作的最大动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